大大好朋友，爱订我频道。来做手工。囡仔兄、囡仔姐，咱先扫 QR code， 把阿草的图印出来，做伙来凹纸。有画册的记号，代表有小可困难，会当请大人斗相共哦。咱先拿夹刀，顺这边仔把图夹落来。夹落来，伊就变做安尼，一张四四角角。咱放伫桌顶，互阿草的面伫顶悬，中央有一条虚线，先来凹这条线，变过来，倒凹起哩，渐渐遮对好准。伫虚线遮，镜头仔行过，甲凹互大底。会变做一个大大的三角形。咱边边，这阁有一条虚线，对这条虚线凹起哩。下骹这同款有一条虚线，会当对这条线凹。用你的手指头仔，甲行一界，凹互大底。即马袂输一只船咧，咱即马爱伫中央凹一条参考的线，即个尖的对即个尖的，甲伊对凹，尖尖对尖尖，对好了后，出大力甲伊凹落去，因为纸有较厚，镜头仔搁行一摆哦。凹好了后，甲掀开，你看，中央都有一条线，刷落来，咱用下骹这个尖的对顶悬这个尖的，甲伊对凹过来，会当对拄则伫中央凹的迄条线，手指头仔搁行过，这边嘛是同款，下骹这个尖的对顶悬这个尖的。甲凹过，同款会当对中央的线，手指头仔会记你搁行一摆哦。咱边边看阿草的下头，才是尖的对无？咱要为这凹一撮做记号，尖的凹落来，两边对好正，同款甲凹互大底。凹落来了后，这就有一条记号。即马为这凹去后壁，甲伊藏起来。阿草的下头走出来啊！咱看下骸，这有一条线，下骹是较重色的三角形，甲伊凹去后壁。咱平平来凹，对拄则迄条线凹，莫超过白色的所在。因为这搭足够的，你爱卡出来咯，会当用你的指甲甲走过去，加走几摆。即马洗头来凹阿草的耳仔，面顶有一个尖的，中央嘛有一个尖的，尖尖对尖尖，甲伊凹落来，镜头仔搁行一摆。另外一边嘛同款。尖尖对尖尖，互伊尖尖甲尖尖相จิ้安尼耳仔就凹好啊！你的甲我的敢有同款？上尾，咱来凹喙皮的部分，我外边遮有一条白线，对这条线凹过去，尖尖遮拄好甲内底角对斗阵。另外一边嘛是同款，对这条白线凹过去，尖尖对尖尖凹落去。咱甲变过来，阿草完成啊！
欢迎把你的作品翕相，寄 email 给阮，也是传到呆呆 Friends 的面册专页。多谢。嗨，若是你有介意呆呆好朋友的影片，请甲阮取赞、分享、订阅频道。多谢。